你问我爱你有多深。了解中国文化也是我的重要功课，中文歌给了我许多帮助，现在的我越来越感受到了这些汉字背后的情感和文化之美。我也想对中文说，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几分，我的情也真，我的爱也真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